你好，欢迎老李啊，欢迎你，欢迎李长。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和夫人彭丽媛亲自迎接来自北韩的重量级贵宾金正恩，一如往常穿上招牌服装，戴帽眼镜；夫人李雪主则是一身抢眼的白色套装。当然，现场安排了特别的欢迎仪式。金正恩在习近平的陪同下检阅解放军三军仪仗队，而且还有一群小朋友高举大陆和北韩的国旗，欢迎金正恩到来。习近平指出，中方高兴地看到金正恩与美国总统特朗普在新加坡举行重要会晤，就实现半岛无核化、建立半岛持久和平机制达成原则共识。除了肯定川金会成果，双方也针对后续朝鲜半岛无核化、美韩暂停军演等议题交换意见。而相较于金正恩前两次访问大陆都是返回平壤才发布消息，这回三个月内三度访华，不再搞神秘。大陆央视罕见当晚新闻联播就放送两人会晤的画面，似乎可以凸显中朝间交往的透明度。我们希望此访有助于进一步深化中朝关系，加强双方在重大问题上的战略沟通，促进地区的和平与稳定。川金会后，美国决定暂停美韩联合军演，外传背后下指导棋的正是习近平。而这次访陆是指中美贸易争端不断激化之际，习近平这位老大哥在金正恩心中的分量不言可喻。金平于综合报道。